迎参观白屋。来杯鹅头哦。白屋来玩，那我帮您介绍一下，说我们过年有什么比较不一样的东西。走，全套圈圈，把这个圈圈拿起来，把这个裤子抽掉。太好了，没抽到没关系，我们也有安慰奖。在这个1901年招待所花园里面，我们有一个很特殊的地方。就是我们的防空洞，在桥头糖厂园区里面有40几个防空洞，每一个都长得不一样，而我们这个是最大最舒适，因为它是给天皇用的，而我们现在很奢侈的拿来当作电影院来使用。过年来白屋可以做什么呢？除了有庙公敬仰、仙仙仙、土壤公开花各展之外，还有完成全台一地创作计划的新台湾壁画队。参观了这么多艺术的故事，如果你有一份感动，你可以带给他们，你也可以参考我们艺术家很用心制作的原创商品。欢迎大家过年来白屋走村哦。Thank you.